大家好，我是阿斌。刚刚客户说他家空调没有风吹出来，而且里面还结冰。现在我们去看看到底是什么问题。就是这个空调是个春兰的，现在看这个风扇没转，但是听到这里面在响。你们看，真的就结霜了。 太热了，哥，这受不了了。外机在这里，风扇是转着的，这旁边的管子、粗管子都结霜了，看到吧？非常的凉。像粗管子结霜，就是内机不转的问题，因为它的冷气吹不出来，所以可能就是这个风扇不转的原因。我们手转一下这个涡轮，你看很紧。 那说明是内机问题。现在我们直接把这个拆开看。打开来就这样。像这边波轮啊，你们看这边应该有个缝隙的，但是这边没有。看这个波轮卡到这个塑料了，看到吗？所以说产生的摩擦，然后这个波轮就卡住了，它转动不起来。 你看这边很紧，这边有明显的磨损的痕迹，所以说我们把这个电机给它修正一下，波轮给它往上抬一点，应该就没问题了。用个螺丝刀撬一下，然后这样，你们看，现在这个就抬起来了，看到吗？只要我动一下，它就往上跑了。 所以说，我们只需要在这边给它塞个东西就可以了。好了，现在找来这个厚度差不多就可以了啊。然后我们把它塞到这里面去，塞到这个缝隙里面。你们看，现在空间大了，然后把它拿掉啊，就掉下来了，看到吧？塞进去就抬起来了。好。 现在我们转一下这波轮，你们看，现在就很活动了，看到吧？好，现在我们就这样开机再试一下，插电，开机，你们看，现在这个风就吹出来了，它就转了。像如果外机正常，内机 这上面结霜，这边不转，我们摸上去也不卡，那有可能啊，电机坏、电脑板坏或者电容坏都有可能。但是这个故障就很明显，我们转一下，这个转不动，明显的看到这个波轮有摩擦，那肯定就是这个原因了。这种情况还是蛮多的啊。好了，这个外机也启动了，管子也凉了，内机风扇转了，这里就不会结冰了啊。 这里面也制冷了，好，这个空调就没问题了。等会儿把这个壳子装好，这个空调搞定了。